这是小黑和小花第一次踏出家门，扑面而来的新鲜气味拉着他们不由自主走得更远。哎呀，出师不利呀！这沟看着不深，但对不到2个月的小黑来说，相当于普通人要爬上一道1人多高的围墙，哪有那么轻松？太不容易了，的确应该好好拥抱庆祝一下狗生的第1回自救。天上来的雨滴汇成了山里深深浅浅的小溪，但这闪烁的绿色究竟是乐园还是深渊呢？这是邻居家的鸭子，它们永远喜欢抱团，就连表达抗议也是众口一致。但这明明是公共泳池，不分什么先来后到。来，给你看看最标准的狗刨。成长是由无数个关键节点构成的，勇气一定是小黑和小花在这个夏天里最难忘的一个章节。现在他们已经3个月大，可以和妈妈并驾齐驱了。当然，妈妈也不再把他们当成小宝宝了，想全口夺食，想都别想。